华府是全台湾最大的这个面包的代工的大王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台湾的面包市场呢，其实呢每年的市场大概有400多亿的一个规模。那目前呢，因为这个超商市占率就有将近这个10%哦，所以我们来算一算，几个大的超商一起来算，大概有将近这个10000家的一个规模。平均每4个超商卖出去的面包呢，应该有1个就是系统你这边所生产的，是差不多。包括了我们看看现在你目前年营收，如果光从华府，你现在切3块嘛，对不对？一块是鲜食，一块是做面包，另外一块是我们刚刚聊到的自创品牌。在华府的部分的话，年营收是10亿的话，其实代工的部分呢，在这个部分就占了70%左右了。为什么会成为全台湾第1名的代工大王呢？你觉得最大的关键在哪里？因为其实竞争者非常的多啊，对不对？现在代工的需求很大嘛。因为我看法不太一样因为我既然做生产的话，我的设备一定是要一流的。设备有多占？你也设备有多占？我的设备跟日本同步。一部机器的话，一条线的话就6000多万了。我那个1个钟头，一条线的话，1个钟头的话可以包面包7200个，1个钟头。1个钟头包7200个。哇！包出去的面包，消费者他每一口吃到的面包，他都不会，他每一口吃下去都可以吃到馅。就董事长在这个机器设备上，他很愿意花钱，就对了。对，他非常的愿意投资。机器你花下去的话，24小时，会帮你工作。你便利商店平常都是常常1年4季都要常常在促销。你如果用人力在包面包的话，会非常多的人人海战术。你用机器去包的话，它能够24小时帮你包，1个钟头包7200颗。它包出来的面包，它也不会，这个机器也不会发脾气。就一直包，一直包。人来包的话，不要包12个小时就发脾气了，就包不好了。所以机器非常好。我以前会觉得手工面包比较好吃啊，机器做的好像感觉差了那么一点，会不会这样？没有，那是观念问题。如果你去过我们工厂，看过我们工厂的话，你会觉得我们的工厂非常的干净。好，我们知道在这个公司里头的企业文化里头，有一个很特别的地方，就是你给员工的福利非常好，有多好？我们请员工来讲好了，王总，你们的福利有多好？公司董事长非常不简单，就是说，他愿意把他的经营成果1/3跟员工分享。什么意思？1/3的利润吗？对。所以一般都是8%、10%左右，也很了不起。可是董事长觉得说，我要让这个公司、让这个产品能够很有力的发展，那一定要需要找到很好的人才。所以董事长他愿意投资在这方面给员工。那这个不只是干部，连基层员工都会分享到这样的一个好处。这是很棒的激励耶。对。公司大家愿意为公司打拼嘛，因为公司赚钱，我也跟着赚钱啊。对。那另外就是，像这种传统产业，一般会来的人比较少了，大部分是想去服务业，或是说电子业或金融业嘛。哪有现在船厂股价飙得比较凶？因为我们这种是传统中的传产。所以我们公司也可以不必亲了。也希望员工接受员工。那每介绍1个员工，奖金2000块。介绍人进来有介绍奖金哦，这么好。有提供奖金。可以累进呢，2个6000，3个6000，3个1万。哇！所以这种员工如果在公司有信心的话，他会介绍朋友过来。所以相较之下，变成老员工就不愿意离职啊，就是希望说跟公司一起发展。所以很多员工从在那个戏子时代40年前就跟到现在。所以我的员工编号不是前面的，还有比我更前面的编号。你们平均在公司这个服务超过10年的员工多吗？目前公司目前在台北那个面包厂，员工到350位员工。那超过10年大概30位左右。哇！所以而且那些大部分都是从戏子跟过来的。就是这个带人有带心啦，让大家愿意留在这边。对。听说还有很棒的一个福利这个有配车啊。而且不是部主管，主管嘛，对不对？还有专人帮忙洗车啊。因为这部分大家可能都很忙。其实做到部主管真的是不容易。那有时候为了一些工作，他们可能连这个
车都没有办法去做，所以公司也有很体贴，就考量到这一点。其实也是董事长他本身想到的。那我觉得就是他真的是一个很念旧的人。就是不管是主管也好，还是员工也好，基本上只要今天你有心想要在公司做，那个董事长这边绝对就是说一定会给你这个机会。可能不会说像有一些美式的做法，可能就是说绩效不好就把你砍掉。但问他，如果绩效真的不好怎么办？可以教，倒是原则上不会啦。对，基本上你有裁过任何一个人？那个是一个公司的文化很重要。你公司的文化。你需要形成。你这些老板，你这些部主管，你在做，实际上下面有很多人在看，你这个主管做的认真不认真？我在做，我下面的总经理、部主管也在看，所以这个是公司的文化。你也不放弃每个员工啦，你觉得他们是可以教的？应该是这样子的，人都可以教的啦。看你在什么地方。我们这个谢董也跟他做面包一样，很念旧，我相信，因为面包一做了这么久，也差点有放弃过。好，这么念旧的这个公司里头呢，让我们看到这架杠的台湾的人情味啊，在家庭生活中又是如何呢？马上回来。